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南非是北地语的第43堂课。今天我们要继续学习用是北地讲颜色。布嘟嘟意思是灰色。布嘟嘟，布嘟嘟。达拉雷拉达意思是蓝色。达拉雷拉达，达拉雷拉达。达拉莫罗罗意思是绿色。达拉莫罗罗，达拉莫罗罗。让我们再说一次。布嘟嘟，达拉雷拉达，达拉莫罗罗。我们的课结束了，请记住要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下节课见，再见。